庆祝我们董事长展现魄力调薪。那再来就要问我们的员工薪水什么时候要调？台铁产业工会送上花篮，祝贺董事长、总经理大幅调薪40%。自里自外讽刺意味浓厚，毕竟今年元旦台铁公司化才宣誓要大力改革，没想到董座签的第一张公文，疑似就是帮自己加薪。台铁的董事长他是调薪40%哈，那还不含这个明年随着军工要调薪的3.4%。所以他总共会调43.4%，那我们算出来大概是56,000块，处分未到，奖励先行，那我们也要问的是说，整个安全改革没落实之前，为什么可以调薪？产工踢爆台铁董事长薪水，从过去局长时期的13万，一举加到19万，高层大咧咧加薪，基层却苦哈哈。公司化后，员工只多了留才津贴2,000块钱，继续领着120元的夜班津贴，1小时40块钱的危险津贴。难怪台铁缺工，但新进人员、电机跟公务类有近50%人要出走。新进人员的薪水大概是34,000块，所以他等于可以聘一个。现在我们新进的员工加上他的3节奖金，可能还绰绰有余。嘉义大林站的员工被打的时候，我们喊出说要配发公发的密录器，每个月50,000块来购置的话，我想应该花几年的时间就可以买到。员工不满，因为看看其他公营事业，台铁局时期的资卫人员起薪38,000，但港务邮政都有47,000左右，而公司化后的新进人员起薪直接比邮政低了7,500，跟高铁比一比，台铁起薪也少了3,000块。高铁是民营公司，我们是国营公司，不一样。高铁以外所有的国内的轨道业者，我们不会比他还低，已经报给行政院了，希望能够提升一些待遇，还没有核下来，我们已经在努力在处理了。台铁已经将新建人员调薪方案送到政院备查，但最辛苦的基层心还没动，高层却抢先加薪，恐怕第一线的员工们心情都不太好。民视有孟正美、谭俊豪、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